有些爱可怜不可爱，却还是起家。因为太想了解彼此，所以选择在一起。因为太过了解彼此，所以选择要分开。就从你爱穿高跟鞋的那一天开启，我开着玩笑，全不知道该开往哪里。你抱着他的抱着你，你抱着欠他抱着原允许在最后一个拥抱之后说了再见。于是在最后一声再见之后，没有再见，没有挽回，没有谁错，没有谁对。我不需要我找回来，我就陪着抱着。我要的是现在，可怜你不能离开，那你抱着潇洒，只要上得去扛得住，谁都能在心里喝点味道。